现在秋天了，草也黄了，这个羊也不多了，是吧，哥哥？嘿嘿，肉是我吃，骨头是他啃。你好，你好，我们拿点菜，吃点羊肉行不？哎，我这准备好了。哎呀，我现在我今天没宰羊，咱们吃点菜就行了，正好你们拿过来了。你看啊，吃完馋肉差不多了。啊，对对，再吃。哎，吃锅子就吃，搁这点吃啥？奶豆腐。跟着吃。黄油，以后炒两个青菜。哎，你说孙科煮肉还是做菜？煮肉，真有肉啊！我咋没见到羊呢？你煮肉，他说没人。我今天吃个水上肚包肉，我就肚包肉就行。对，肯定一桌子肉。你家里来的人多，炒点青菜。是咱俩哥从北京拿过来的这个。俺打你干啥来着？哥，来的人多，说多炒点青菜。没肉啊。来，煮肉呗。行，这个煮。行，我先把这个拌好了，煮肉。哎呀，那这个青菜还得一会儿炒呀。青菜还得炒。煮肉了！哎呀，来，够吗？都够。哎呀，都够。完了，明天没羊了。不是，咱们家有，太胖了。嘿嘿，我跟你说啊，来。饿了，水开了以后5分钟，别着急，顶多1个小时啊。煮青菜都没了，完了，羊吃了。来，看，哎，我给他吃，啊，就不用了。看好了没？啊，好了。哎呀，孙科的肉好吃。不是我们家羊的肉好，全草原上的羊都是好。羊尾先搁我们那边。羊尾是你的。那兄弟们要过来坐吧。坐吧，拿凳子。今天真的，走，我这喝水吧，弟兄。纯的野韭菜花。蔡哥，羊肉够吃吗？我再煮几只。够吃。还有多少羊啊？不多了，咱们割吧。哎呀，来，进来了。哎，吃着肉，再配着音乐。一杯人干了梦想的美酒，来了美国菜，朋友们呐，欢聚他，共同干一杯，才能为我。大家好，我是恩科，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咱们肉肠的煮的方式，给大家说一下啊。冷水下锅，这是羊肉肠，这个羊的肥肠里面光吃羊的火腿肉啊，把葱和姜还有盐和好了。
们现在搁点盐，好了，30分钟到40分钟就能吃了，然后还得等30-40分钟。啊，好了，现在这个肉串也好了。耶！哎呀，先连着吧，这个肉串先连会儿，然后先喝点汤。啊！现在就是咱们吃这个，哎，肉汤啊！哇！看见没有？这个味道就绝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恩科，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肚包肉怎么煮的方式啊。这是刚搁的是冷水啊，肚包肉这是毛肚啊，这是丝肚，这是花肚，这样搁了，正好1斤的肚包肉，上面再搁点这个，再搁点姜。小搁点盐，好了，现在开火，水开了以后转中火，50分钟到80分钟，肚包肉就能吃了。Later， 这个肚包肉也好了，拿出来吧。这汤里面可以搁菜吃一些，然后像煮明天煮一些。这汤是一个高汤，先喝点汤。绝了，这个里面搁点韭菜花更好吃。哎，这也更绝了。哎，喝汤喝的出汗了，嗨，这会吃肚包肉。